就是今天我们的猎枪啊，分了我一杆啊，兄弟们，下面就该我表演了啊，给我一枪一个赞，好吧？这咋放的呀？这咋放的呀？啊，这样吗？好像不太对，好像是我箭头。对，这样好像是这样，应该是抵住，就是这个地方的呀。牛皮！咕咕列扎咪识图的小可爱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 Yupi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看看我今天这个装束哈。今天呢，我要带你们搞点硬核的，去东非大裂谷的沙漠里边打猎。Nice to meet you。这就是今天呢要和带我们去打猎的贝都因人呢。看一下他们的装备啊，哇，别人真的是有备而来，那么大一堆装备，哇，哎呀，来上车，上他们的大吉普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好，我们现在就准备出发了呀。今天我们打猎的这个地方呢，是东非大裂谷里的阿拉伯谷啊，大约驱车需要1个多小时吧才能到。我们在中途的时候呢，停了一下哈。我们今天打猎的地方啊，就在下面阿拉伯谷啊。这个谷地呢，是以色列和约旦之间的一条谷地，北接死海，南至红海的雅各巴湾和艾拉特湾啊。它是东非大裂谷的组成部分之一啊。兄弟们，我们进沙漠了，哦，我有点紧张，是怎么回事？现在不是我的持枪时间，所以我要离它稍微远一点，不然会惊走那个猎物。走，打到了那个鸟，打到了，但是落到这种树丛里了。我们现在在找。哎呀，给它跑了，负伤逃跑了，飞走了。大叔要给我绑一个他的一个头巾。阿拉伯谷夏天的时候啊，非常热，能够达到55度左右哈。所以说一年当中呢，只有4个月哈能够在这个地方生存啊，也就是12月、1月、2月、3月的时候，这里边才会有一些人进来，平时是不会有人进来的。现在我们进入了一个绿洲啊，这里边应该能找到一些猎物。哇，这papillon。来，那边有鸟。哇，没打到，飞了呀！呀，这是我刚刚打出的子弹，散弹，但是没打到。那边有个鸟群啊，但是我没有打到它。像这些鸟呢，它都非常的机警啊，就因为这里边经常都有猎人，所以它们非常的机警。太晒了，大叔给我搓点这个地上的这种岩石啊。它除了能够就是防止晒伤以外啊，它还是一种装饰，就颜色的一种装饰。他们还会把这个东西呢，然后磨成粉以后放在瓶子里做那种瓶画。现在在到处找动物啊，好干！你看它那个地上就只长这种像骆驼刺的植物。这里边其实没有什么太大型的猎物，一般只有兔子还有鸟啊。准备打！抓到一个，打到了！他打到他哪儿了？我怎么都没看见枪口呢？就完了就。这是真的吗，兄弟们？我勒个天，老爷啊！震惊的，还得是越野车，我天，整个车子都90度垂直了，我感觉跟过山车一样，我天，这大叔的车技可以的哟，哇哦！
伊布大叔说，在这种沙漠里啊，长了一种果子，大家看，它的汁液能够治疗，就是有点黏黏的，它可以治疗烫伤和刀伤也可以。然后把它的汁液呢涂在你的脊椎上面啊，还可以治疗你脊椎疼什么的。这都是沙漠人的智慧啊！那边有只鸟，那边有只鸟，让我打一下。哇哦，哇！我好像是打到鸟了，走，我去过去看一眼。呀，抓到了一只小鸟。哦，我打到第一脚我就打到它了，因为它是散弹枪，它一下爆很开啊，所以说附近的都能够打到，厉害了，兄弟们！我感觉跟我在法国打猎人完全不一样啊，这个的枪的威力应该是更大的。弹幕有兄弟知道这是什么枪吗？哎，我是不太了解啊。有一个洞是 rabbit， 兔子的洞。哎，不是说狡兔三窟吗？不应该有很多个洞的吗？它这么丢进去，它就跑出来了。哇，老哥发现了什么？什么东西？哇哦！打中它，走！哇！啊！什么东西？兔子。打中了。哦呀！哇，3 啊，3！哇 no！ 哎呀！赶紧！啊！像第一时间呢，他们就会把兔子杀掉，因为会减少他们的痛苦啊。就如果不杀掉的话，它是打不死的，因为是用散弹枪来打的。呀！3个，看3只兔子被打掉了，哎呦厉害了！今天晚上呢又着落了哈，3个兔子还打到一只鸟，哎，一窝。现在我们跟大叔一起找一下这种树枝啊，看这种树枝呢，就是为了晚上生火啊，一会儿我们就可以把那个兔子拿来烤来吃了。哦，日落，哦，老哥让我上来看一下日落，哇，好漂亮！它这个下坡姿势有点厉害了哟，啊！现在呢，我们就到了我们露营的地方了。然后大叔选了这么一大块地啊，背后就是靠着一个大的沙丘啊。上，哦，他用他车上来接电。哦，亮了，哦，厉害喽！啊，你看下面已经给他们摆好了，厉害了这个嘚儿。其实沙漠里，我现在感觉天黑了也不是特别的冷，因为它海拔特别低啊。这个谷地沿过去就是死海，死海是地球上最低的地方。哇哦，火着起来了，准备烤兔子。伊夫大叔还带了一些鸡啊，他说害怕万一没打到怎么办？我可以啊，呀。Yeah, just. 哦，蜕皮。نشيل رجلين بمقطع معنا يلا. Let's go. Yeah. Yeah. كويس. More. Yeah. Good. 处理兔子好快的，差不多5分钟吧，4、5分钟处理一个。伊布大叔还准备了很多他们就是香料啊 ，sage 啊，对，不那 tea 的，就是给茶的，然后再泡一个这个 mont， 就是那个叫什么薄荷，哇，说实话不是很好喝，应该是前面那种香草散发出一种特别重的味道，我吃上去有点像八角。I like sugar. Not sugar. This is sweet. Salt 啊，盐。OK. Yeah. It's a little bit just. 约旦的这种香料也特别出名啊，混合香料，然后拿来腌制一下。大叔去做另外那种烤兔兔了，然后我在这儿帮他看着这个火。different， 他用的什么东西香料来腌的腿？面粉。老哥，你这是做的啥子东西？兔子的腿部全都用了这种做法，难道这种做法的味道更香吗？哇，炸兔子绝了！炸兔子可还行，好香啊！那个油一炸，我还说它怎么裹面粉，结果别人是拿来炸的呢。这个大叔还整了点饼，
哦，他们的主食就是饼啊。我挺喜欢吃这个馕的，我觉得比米饭好吃。我们的美味就要上桌了，看看这丰盛的一大桌，都是我们今天打的猎物啊。它还搭配了一些橄榄，然后还有一些蔬菜什么的。耶拉，就是我们可以开始了，就阿拉伯语的。delicious， 那个兔子就特别的弹，刚刚炸死了。这个炸的上面淋的柠檬汁啊，哇，特别香啊，而且特别解腻。哇，兔兔这么可爱，为什么要吃兔兔？更多有趣海外视频，记得关注优品，每周日更新，别忘了转评赞30哟。